会养的女孩都懂，这个季节桃胶银耳得安排上，可自己煮太麻烦。别愁陶小青先炖桃胶来救场，打开就能吃，真的贼省事。瞅瞅这桃胶又大又饱满，滑溜溜的胶质满满。人家选的是10年老树桃胶，搭配谷甜银耳，入口软糯 Q 弹，满满胶质感，甜度恰到好处，一点不腻。平时加点牛奶，口感更丰富。过节送礼或是自己吃都超合适。